咱们麻洋街可是人杰地灵，为人民服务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啊，幸福的花，永远是年轻。马大人，干什么？别学了，傻子！别闹了，行不行？把我裤子，你让我穿一身更。喊爷爷都没有用，哎，你把这两个鸡蛋带上嘛。关关鸟鸟在河之洲，拉拉父母在劳苦，那叫关关雎鸠。我有喜欢的女儿，小小，你倒是带回来让奶奶看看呢。你说你姐昨天晚上到水房跟小健见面了？我不知道。你刚说的。我不想念女校。什么？我小健，你骗我。你能不能？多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也一定会改变。我只希望我们两个能够一直陪着对方。也许真的有些守护是需要一些距离的。小小，明天我们一起上学吧。等一等。谢谢谢谢。我还是想用我能做到的一点点靠近他。再不赶紧，等着扑街了呢。人是会长大的，也是会变的。你别喝了，我不想你受到伤害。我还是放不下。有些事儿是住在心里面的，永远也搬不走的。对不起你，你这是在拿你自己的前途？你开玩笑啊！滚！我易东东绝对不会让任何人伤害麻洋街。这是一个最好的时代。那你该改变点什么？请你恢复我卧底警察的身份。谢谢大家。